现在我们之前领窝啊，这个左肩这边领窝呢，我已经织好了。完了以后织好以后就给它断线，这样呢，我们再织这个右肩这儿哈。右肩这儿呢，首先我们按照这挑针的方法给它挑起来，挑到我们后片儿一样的针数。完了以后，按照那个引反针织这个斜肩都给它分好，分好以后我们就开始这儿开始减针织。我们现在看这儿怎么减针啊？首先我们从这个领子这边织过一针，把这边的第一针把这边的最后一针给它收没了，就等于两把这针给它拨过去。完了以后我们再织一针，织完一针等于织了两针，这个时候我们翻过来织，翻过来第一针不织，拨下来第二针该织什么针织什么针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这边就按着引反针织，我们织到第一个记号扣就回去，再接着往回走。哦，因为我这有花型，我还要跟着我这花型对上啊。我们再看一下这针啊，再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最后一针不织，拨下来，织这个领子这边一针，把这边一针剪掉，再织一针。就是每一次都织两针过来。我们这边这个肩织完以后，正好织到中间，从这儿直接就把这个左边这半肩就连着一块织下去了。因为我这个有花型，所以我还要把我这花型对上。我现在这边右肩减针减到以后，我这个前片针数够了以后呢，这中间留的针数这儿不还有吗？这儿的针数就做两针一引反，两针一引反。如果你要觉得想要领子稍微的浅一点呢，你就可以做，你看这应该上针，我这儿应该做一引反。这儿织过两针以后，做引反针的时候，这边要给它挂一下线。一直引到这儿哈，我们从这边看啊，两针一引反，引反引到这儿以后，这中间留的针数，完从这边直接就连过去了。我这个领子留的针数，因为前边跟后边是不一样的，前边比后边多出30针，那么我就需要在这个位置把两边各减掉15针，在这儿哈减掉15针，在这儿哈减掉15针，剩下以后。这儿哈做两针的引反，中间留了8针，这样呢，这15针的减法呢，就是减一针织一针，减一针织一针。如果你领子那个针数多呢，你不想要这么深的领子呢，你就可以减一针织一针，减一针织一针，完了可以减一针织两针，减一针织3针，这样都可以。这个针数你自己来定，根据你的领子的针数来进行这个领子减针的这个方法。